上周，加拿大央行宣布年内第三次降息，隔夜利率来到了4.25%。但从之前8月的 TREB report 来看，多伦多平均房地产市场的价格和成交数量都没有明显好转的迹象。从今年5月份开始，多伦多房市可以说是量价齐跌，这下多伦多房地产市场是不是彻底凉凉了呢？在这个非常纠结的市场里，高位套牢的卖家一部分已经开始含泪甩卖了，现房、assignment、楼花都各出奇招，满地都是带血的筹码。投资者到底什么时候会回来呢？本期视频我们来一起展望一下2024年下半年连续降息后的多伦多房地产市场。大家好，我是 Norman。国内的房地产市场经常有金九银十的说法，指的是9到10月房地产市场会有相对回暖的表现。其实在加拿大和多伦多也是一样的逻辑，人们从夏天假期的家庭聚会、出国旅行中得到了充分的休息，精神饱满地回到工作的城市，会更积极地操作一些休假时候不想思考的问题，比如卖房或者置业。今年8月下旬以来，我明显感觉到市场中积极捡漏的声音大了一些。从我个人帮助客户实际操作来看，资金充足的部分聪明投资人已经陆陆续续分批次入场了。无论我是作为买方还是卖方经纪，都收到了更多的咨询和收银 request。 当然在现在这个罕见的超级买方市场的档口，还是卖家主要在积极运作，买家主要在观望啊。无论是开发商还是卖 assignment 或者二手房，也都是各种卖家狂出奇招来撒福利吸引买家。有些开发商项目定金给出 5% 或者以上的利息，堪比 GIC， 还有一些开发商会为新售的楼花提供配套的短租或者长期租赁管理服务。 assignment 的市场中，有一些人可以捡到赔光首付，再搭上经纪销售费用来卖房。 resale 市场中也不乏很多 listing 几个月不断的在降价、降价、再降价，一直在想办法把房子卖掉。卖家抛出来的福利多了，积极在市场里看房的人其实也是在变多的，不过这个状态目前还停留在看得多下手的人没那么多的阶段，市场需要一些时间把观望的情绪变成进场买入的操作。立铁为证啊，我猜接下来9到10月的多伦多房地产市场表现跟7到8月比会有回暖迹象，这体现在均价和库存不会进一步恶化，会在打平附近到微量反转的区间发展。如果打脸了啊，欢迎底下评论区年底来揭发我。积极看房的人开始变多的现象刚开始并没有直接反映在8月的交易数据中。从交易量和成交价来看，多伦多的房地产市场在4到5月达到一个小高点之后是在一路下滑的， Month of Inventory 也是在一路上涨的，从3月份最低的 1.9 个月来到了现在的 4.55 个月，有些细分市场甚至可以来到7到8个月的库存。不过如果我们仔细去分析这些数据，会发现 Active Listing 也就是现在挂着在卖的房子，在8月份开始已经开始悄悄下降了， Month of Inventory 库存的月数上涨的速度也在明显放缓。今年3月开始，每个月的月度库存量都在以过一个月涨 0.5 个月的速度在增长，而8月、7月、6月三个月增长速度明显放缓。平均售价方面，现在的售价跟去年比差不多下降了 0.8%。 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年的重灾区 Condo Month of Inventory， 也是呈现出一种暂停增长，开始有点想要掉头往下走的趋势。 GTO Condo 的库存顶峰是今年的7月，有6个月的库存，8879套。八月份在卖的 condo 数量和库存量都是开始有小幅下降的，和我之前判断库存见顶的逻辑是吻合的。一些核心区域，比如我之前在视频中提到过的 downtown 核心区 C08， 也就是包含了 St. Lawrence Market 和 Distillery District 的区域，七月份的库存是985套除以销量118，等于 8.35 个月。八月份已经明显开始下降了，来到了832套的库存和137套的销量，库存月数是 6.07 个月。这边呢，我也做了一个 condo 库存量的图表分享给大家做个参考。综合看下来，作为卖家想要卖个好价格，还是需要集体选择不卖了，加速消化库存，等到明年春天之后再卖才是最优解，除非坚持不下去了。如果您的个人情况不允许持有到明年，必须在今年卖掉，在现在的市场环境里，需要精准的定价和经验丰富的经纪人帮您支支招，欢迎这边联系我啊。有些人最近问我一个问题，为什么 house 的销量会比 condo 多一些呢？是因为 condo 的市场不行了吗？我们一起也来看一下现在的 house 市场。过去三个月 condo 基本每个月卖在了1500套附近，而 house 过去三个月分别卖了2218套、
2446套和2988套，看起来是比 condo 的销量要多得多的。这究竟是为什么呢？在我看来有两个主要原因。一是现在市场里主要的买家买的还是自住房， house 的买家自住房比例是显著高于 condo 的。在资金允许的前提下，我也是支持大家去买 house 作为自住房，能一次一步到位住个5到10年以上。现在的市场自住房买家是主力，所以 house 销量多一些也是理所应当的，沾了自住房买家多的光。另一个原因是 house 的市场本来就比 condo 要大得多。根据21年的人口普查，安省独立屋占比 53.6%， 接近300万套，半独立和镇屋也就是 attached homes 占比 28.2%， 整个市场只有 17.9% 的房子是 apartment， 一共984665套，这其中还包括了只租不卖的廉租房和专门出租屋 multifamily。 安省 condo 的数量根据今年 CEO 的统计数据，没有骂人啊，人家就叫这名，只有 89.8 万套，相信21年可能只有85万套 condo。 多伦多市 apartment 占比高一些， 46.7%， 同样包括了安省绝大部分廉租房和专门出租屋， condo 也只占上面 40% 多物业中的一部分，其他的 low rise 物业，独立屋、半独立屋、镇屋占比 53.3%。 多伦多市和安省是两个统计的极端，大多伦多地区周边condo 占比应该介于两者之间，更靠近 18% 的比例的情况。即使未来新建的房子里 condo 占比要高得多，不过并不会在短时间内大比例改变 condo 和 house 在市场中的占比。所以正常情况下 condo 交易量就天生应该低于 house， 这没毛病。多伦多房地产市场的顶峰，22年2月大多伦多地区卖了3928套 house 以及2772套 condo， 依然是 house 的交易量更大。看完了多伦多房地产市场的现状，我们再回到最初的问题，贷写的筹码已经满天飞了，我们应该干点啥呢？我觉得利息夸夸降，大家贷款利率和可负担性都是在恢复的，指望市场在现在的状态大跳水腰斩是很困难的。这波往下走的行情基本到位，强弩之末了，继续看空有点类似于49年加入国军啊。最应该行动的还是自住房买家，如果你预算购买一个 dream home， 今年买肯定是比明年买更稳妥和安全的，万一市场涨了是有可能买到的房子降一个级别的。市场里现在大部分在卖房子的人都是熬不下去必须拿出来卖的，他们给出了代写的筹码，这里面有不少其实是价格很合适房子也很不错的，自住房买家错过了确实很可惜。个人真心不推荐听小红书匿名博主唱空，匿名博主唱空的好处是可以一个人开个号唱空，再开个号唱多，总有一边是对的嘛。匿名博主随便讲什么内容讲错了其实是没有成本。我就不一样了，也许我会猜错，但是我如果猜错了打脸了是会被全网网友锤的，这对于脸皮薄薄心灵又小的我来说可以说是巨大的灾难。从这个角度看，我的预测确实是更有责任心的。那么投资人到底什么时候会回归市场呢？其实 Norman 开篇就跟大家讲过了，一部分弹药充足的投资人已经开始入市了，我猜他们中的很多人年底前会上车一波，相信这批人会是幸运和智慧的一批人。更大比例的投资人只喜欢追涨，这批人估计等市场开始涨了才会回来，这就需要自住房买家积极入市，卖家积极摘牌等待，共同发挥作用了。正如我前面几期视频讲到的，现在依然是非常明显的买方市场，留给买家的买方市场时间还有6个月左右。最后还想跟大家说明一点，虽然我是长期看好多伦多房地产市场，也是在现在这个节点推荐自住房和投资房买家买买买的，但是我从来不推荐大家无脑入市，一定要量力而行。买投资房和自住房都要多存一些钱做准备金，在能力范围内操作，每个人的抗风险能力是不同的，如果拿不准此时此刻你的情况具体应该如何操作，欢迎这边联系我帮你算算账。好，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内容，点关注不迷路，房子上的问题找 Norman 就够了。